你身边那么多妹子，帮你学会了，他们非常关心。完蛋了，别说今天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今天来到现场，你看我们的这个后面的摄影大哥也都是男生，对不对？其实还有很多男粉丝也来到了现场，只是被我们女粉丝给遮住了，太多女粉丝了。所以说我们请二位都向这个岳西来表白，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来，欧巴先是吗？陈翔让欧巴先，对不对？我们是跳啥的？好像大家都站起来了，要站起来演一下吗？站远点，站远一点。我也看。所以，大哥，你坐。加油！百草转过去，表白吧。안녕하세요. 是这样的。 이런 말을 해도 될지 모르겠는데 我不知道可不可以这样说。 너랑 같이 밥 먹고 싶다. 好想跟你吃个饭。 내가 허거를 좋아하는 만큼 너랑 허거를 먹고 싶어. 我非常是喜欢吃火锅，然后可以跟你一起吃火锅，很想跟你一起吃火锅。이 순간에 其实我 아무하고나 허거 不是随便什么人都一起吃。 허거를 같이 먹을 만큼 좋아한다. 所以我很想跟你一起吃火锅，就是喜欢到这种程度。 밥 먹으러 가자. 我们一起吃饭吧。 哎，欧巴好像只要吃火锅就会去，是不是岳西是吃货啦？不是啦，他也很快。因为火锅在欧巴这儿可能意义有点太高了，就是他一般不太请女生吃火锅的，啊，他要请女生吃火锅就是喜欢女生的意思。 엄청난 의미가 담겨있는 말인 것 같습니다. 对的，这意义很深的。我喜欢吃清汤的，你呢？麻辣。麻辣。没事没事，我们各位，今天我们可以吃鸳